胎要承受大约12吨的重量，并且飞机轮胎还要承受落地瞬间极强的垂直方向的冲击载荷，以及落地后水平方向上的摩擦载荷。但不仅仅是承重，飞机轮胎还要经受高空中零下50至60摄氏度的低温环境，以及刹车减速时升至150摄氏度的温度巨变。因此，飞机轮胎相对于卡车轮胎来说，需要具备更高的耐冲击性以及耐温性。飞机轮胎由橡胶、尼龙绳和钢丝复合构成，在轮胎的耐冲击性方面，研发人员采用独特的子午线结构来进行轮胎的制作。它的胎体连线隐藏在轮胎的连布层之间，且没有交叉。在受力时，所有连线朝一个方向使劲，强度更高。同时，为了承受轮胎行驶时产生的切向力，子午线轮胎还裹上了一层带束层，它就像腰带一样，紧紧地箍在胎体上。